为提高生产效率，降低养殖成本，引领养殖渔业升级发展，台南市政府推动114年渔业机械自动化补助计划，补助渔民购置文革电动筛选机、船外机、发电机、割草机、水车、抽水机及投饵机等设备。今日召开记者会，宣导渔民把握机会，请于7月7日至7月11日期间提出申请。台南市政府农业局渔业科长陈慧珍表示：各位渔民朋友，大家好！台南市114年渔机补助的计划开始了。那受理的时间是7月7号到7月11。那本次受理的对象就是我们领有养殖登记证渔权的，或是有配合政府来做的放养量登记的这些渔民。那如果有需要的渔民，可以就近到南市渔会、南县渔会跟南营养殖协会来申请。那请各位渔民朋友把握机会来申请。这次渔机补助的比例是大概是1/3，那渔民自己配合就是2/3的部分。那我们大概额度大概是300万，那就是受理完之后就是额满截止，就这样。台南渔业青年联谊会会长施宏毅表示：一般来讲，阮讲进的迄个维修的费用或是渔机的费用都是已经有每年都逐渐的上涨，然后市府这个补助就是1/3的补助，是让渔民有感的，那减少那个成本的支出。还有比如说，如果像现在极端气候的，他如果要买一些抽水机，因为现在极端气候比较强降雨，然后抽水机的使用量就会比较多一点，然后再也可以减少说渔温的淹水的情况会发生这样子。渔机一般像我们在麻豆或是学甲这里用的比较多，就是一些水车跟抽水机跟发电机会比较多。那如果像一般的沿岸那里，就是七股、北门、学甲那里那一种文革尺的，它的就会比较着重于在那个尊动机啊那一种的啊，或是文革的筛选机那一种会比较多，因为那一种以前都是用人工在筛选的，现在都用机器筛选，会比较省工很多。对。农业局长李芳林指出，此次补助对象为领有陆上渔温养殖渔业登记证或渔业权证明文件，且完成114年放养量申报的养殖渔民，其中未申请过设备补助的渔民将优先补助。本计划补助多项渔业机械设备，汰旧换新购置金额1/3经费，以文革电动筛选机最高补助8万元，其次发电机设备补助7万元，鼓励渔民把握机会，踊跃申请，促进产业升级，提高渔民收益。农业局呼吁符合补助条件的养殖渔民，请于114年7月7日至114年7月11日，尽速向受理窗口南县区渔会电话0672203911-29，南市区渔会电话0639106009-263，或台南市南营养殖生产协会电话0678245569提出申请，让养殖产业升级更轻快。以上是大北门新闻网报道。